大家好，这里是浙江卫视2020年一季度为你诚意奉上的大型音乐历史节目《经典天赐声音》，掌声有请张韶涵、胡彦斌、苏有朋、王力宏。也许只有你懂得我，所以你没逃脱，一边在泪流，一边抱紧我，小声地说多么爱我。只有你懂得我，就像被困住的野兽，在摩天大楼渴求自由。正还看我痛心断肠，为我了然，还为我双眸失神，图我情真，还图我言不实，还与我私奔，还与我做不二，曾夸我含苞待放，还夸我欲盖弥彰。声音是在表演之后的，它不是一种真实的声音，情感也不是。其实我们都不是在教他做他自己，他就是他自己。在这个舞台上做道德绑架太容易了，张老师，你在这一刻也在做一种道德绑架。蓦然回首，才发现你在等我，没离开过。Right here, right now。我宣布。本期推荐金曲是由It's enough to make kings and vagabonds。 所以我就说嘛，就是我觉得类似于这一种，就直接就是穿透别人的心了。对，很跳跃，很潮流。我也很喜欢他们两个，然后我有很多话想要跟你们俩聊，然后有很多音乐的部分想要一起聊。我有更多，因为我也很喜欢 trap， 很喜欢 boom bap， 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我也喜欢。青春的爱走远，让爱是种体贴，谁丢失了时间？声音，整个我鸡皮疙瘩都快竖起来了。我觉得他们真的有进去那个歌里面那个状态。今天的发挥也是很出色，很出色。大声地说出你们选择的班主任是？我们选出的班主任是。还要不停地减肥，减肥了啊！这个我不救我自己。自打摘了这头套以后啊，越来越像女生了。别巧，因为今天我也是冲着曹云金老师来的。真一点按下去，我就按下去，我就还自取其辱了。我到到到！越来越疯了，好多了。你这是越来越疯了，感觉节目上有的，还不如你呢啊！哎，英达老师，对，这